鸡在哪里？鸡在那。你个大坏蛋，你想去追鸡是吧？不准追鸡。你真是个坏狗，你想追鸡啊？你天天在这盯着那几只鸡，你敢？你要是追鸡，你就别想吃饭了，把狗粮都扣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还想追鸡？邪了你是？来坐，坐不坐？坐。虽然一脸不服，但是干命令还是得听呢，这耳朵还是听得见，我有耳朵聋了，耳朵还是管用的。